夏弟，我是真的喜欢你，有没有钱我都喜欢你，你喜不喜欢钱我都喜欢你。对不起啊，爱情跟金钱无关，问题不在你，是我的问题。你谁啊？你是我的偶像，你知道吗？别过来啊！你谁？不要过来！你换我呀！不要过来！你换。不能当你男朋友的话，我当你保镖也可以啊。要不我现在就学跆拳道，实在不行，那我再学一个泰拳，我一个打五个。现在想想吧，这缘分没有真正的谈过恋爱呢。那就试试吧，你就当做实验，我是你的小白鼠。